瑞士名将费德瑞 Roger Federer 今天在迈阿密网赛已直落二晋级四强，下一场将对上年纪只有他一半的加拿大新星沙波瓦洛夫 Denis Shapovalov。费德瑞在迈阿密网赛八强以6-0、6-4击败南非好手安德森 Kevin Anderson。37岁的他没有太多时间让双腿休息，接下来将对上19岁的沙波瓦洛夫。沙波瓦洛夫是备受瞩目的加拿大新星，被看好未来能在大满贯赛事获得成功。大会第20种子沙波瓦洛夫和21岁美国选手提亚佛 Francis Tiafoe 今天上演新世代对决，沙波瓦洛夫以6-7、无斜线7、6-4、6-2胜出，抢下四强门票。费德瑞生涯已经豪夺100座 ATP 单打冠军，沙波瓦洛夫则还未开壶。费德瑞表示很期待两人的首次交手。费德瑞说，他是比赛中常打出精彩好球的选手之一，我喜欢他的正手拍。